另一方面，美国官员星期一说，虽然巴基斯坦南部的洪水开始消退，但人道援助的需求并没有减少。美国负责阿富汗和巴基斯坦事务的特别代表的助手费尔南德曼说，在绝大多数地区洪水已经不再继续上升，但是费尔德曼强调说，人们对滞留的水和避难所仍然十分担心。他说，巴基斯坦的部分地区，特别是信德省的情况仍在不断恶化，那里有450万人需要人道援助。费尔德曼说，美国将增派更多的直升机参加救援行动，并且会继续呼吁国际社会增加对巴基斯坦的援助。据信，洪水已经夺走了1600人的生命，并影响到2000万人。